今天讲这些东西啊，它很要命，这个大概是你这一辈子最难学的一个功课，因为你没有自己的原地，你不会成长，没有原地你怎么长？你自己要成长，你一定要有你的葡萄园。记不记得他们是我看守葡萄园，我自己的葡萄园我没办法管了，你还是有你的葡萄园，你必须有你的葡萄园。你葡萄收成好了，收成的多了，丰富了，发展还不错，在一个阶段里，我们会感觉我们需要配搭，我们需要帮助。如果在这个过程中啊，大家没有建立一个生命生机的关系，就完了。到第三个阶段就没办法了，不同的知识出来了，就是绝对是个难处，没办法来在一起。你要注意啊，你这一辈子啊，三个阶段。第一个，你好好的自己学习，因为你学的还不错，就有一份会出来。这一份出来的时候，你们就要学习啊，我要完全和同工们调在一起。有机会就好好祷告，一同祷告，有机会就彼此交通，绝不说长道短。因为你的说长道短就证明你们将来绝不可能在一起，所以完全没有是非，有机会就一同祷告，一同唱诗，一同散步，彼此关切，进入彼此的内在所思，叫你的心里有他，叫他的心里有你。这样啊，弟兄啊，再过十年二十年，你们慢慢的就显出来了，这是一定显出来的。等你们显出来的时候，你们会想起这些同伙，同伙，我们这些小同工啊，就要学一些真实的东西了。你今天跟这些多交通，后天、明天跟那些多交通，慢慢你进到弟兄的里面去，让弟兄也进到你里面去，你开始跟他建立一个生命交流的关系，他也可以开始跟你建立一个生命交流的关系，然后你们一块来服侍主，培养出一个团队来，你们是有福的。那我们现在这样啊，我们把这四个点读一下。成全者们是活在与他们同工的弟兄姊妹中间的，他们是为了彼此将景象置之度外的。第二终点，姊妹们来，是同负一轭，一同做工，一同当兵的。三点，弟兄们是行走在同一个灵、同一个脚中里的。Amen。 第四点，来，姊妹，是同心只求耶稣基督的，是的。Amen。 弟兄们，我们刚讲的同声一同来，是的，彼此畅快的。Amen。 第六，是住在合适的次序里的，也是在工作里受打发的。Amen。 七，是为主多多劳苦的。Amen。 八，是与同工们一同接受限制的。Amen。 九，彼此帮助的。Amen。 是彼此劝勉，好尽从主所领受的职分的。这十个点啊，都是要命的。换句话说，我这一辈子怎么能和弟兄们一同配搭，成为一个团队？没有我的工作，没有我的教会，无论我在哪里忠心的服侍，我在哪里忠心的劳苦，但是我都是在这个团队里的，我们一同来服侍主的。没有一个同工，没有一个执事可以是独立孤立的。当我们长到一个地步的时候，我们很容易觉得这是主给我的托付，而失去了团队。主给我们托付，我们还有这个团队，我们就会强，我们要一同来走这个路。那么你就自己不重要了吗？消失了吗？可做不可做根本没关系了吗？有时候你在前面，有时候我在前面，就好像保罗讲，我们是一台戏嘛。懂不懂什么叫一台戏？有时候是保罗出场，有时候是约翰出场，就叫一台戏。
如果是只有保罗出场独角戏，他说我们是一台戏给天使和众人观看，意思就是同工是一同来的，有时候这个人出来，有时候那个出来，有时候这个分出来，有时候那个分出来，但他们每一个人都是为那个戏能够演得好。保罗是带头的，保罗是带头的，但是保罗有很多的同工，保罗又是活在这些同工之间的，所以我用了十个点来描述啊，这些同工怎么和保罗来配搭。如果今天早晨我们有一个祷告，有个心愿，主啊，叫我们不要离开和我们一同服侍的弟兄姊妹们，叫我们不要孤立，叫我们不要孤单，叫我们不要只为自己着想，叫我们不要只为自己的地方着想，叫我们为着你的见证着想。我们就是一般有福的人。今天早上交通这些就可以了，主祝福我们，阿门。